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蒋龙，在《时光代理人》中饰演程小时。没错，我就是时空的儿子 ，A.K.A. Club TIME Little Timing Man 时空蟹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毕文俊，在《时光代理人》当中饰演的是陆光。那时候的陆光还是个阴郁的人，也不会发现自己跟别人有什么不一样，但他会是个画家，一辈子都在绘画创作。大家好，我是演员卜冠金，在《时光代理人》里面饰演乔玲。浓眉大眼，你们跟陈老师待时间长了，得学会演戏了。都开始编故事了，来演，接着演。我看你们是要拿影帝啊！程小时是一个100%真诚的人。骗老奶奶卖死鱼赚黑心钱，社会的毒瘤，奸商。刚开始看到他的时候，觉得是一个小太阳。哎呀，这鱼太狡猾了。随着演绎这个角色，会慢慢的去了解、去挖掘的时候，其实发现程小时内心很细腻，而且富有浪漫主义。是 SL 帅了，咱俩帅了。陆光是一个沉着冷静，而且遇事是一个非常理性的人。我这照相馆一天挣2000多，你说关就关？你最多一天的营业额是270，我给你300。但是呢，他自己也说我是最能够理解韦特人心情的。看来那个照片上，自己的那份情感藏在心里，让别人看起来好像这个人很冷。乔玲姐好。乔峰的乔，午夜凶铃的铃。乔玲是一个记者，我是连听他说的参与，是陈小时和陆光的姐姐。真正的姐，并不止一时刻，而是有好运心肯定的。在一起就是三角形是最稳固的，他们仨恰恰是各自弥补、各自学习、各自进步的。陆光基本上是一个完美的存在，带着他，但是每个人的生长背景不一样，他可能有内心自己的缺失，通过程小时，让他勇敢也迈出了自己那一步。你叫陆光，我叫程小时，不如我们就叫时光代理人，怎么样？不怎么样。刚开始，陆光就是很冷，我找你你就听我的，很主观的一个性格，然后也不会跟其他人分享任何事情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确实抱着骗的态度，但后来我没有。很多事情我没有告诉你，是因为我觉得没有必要。因为陈小时生活方式跟他完全不同。我觉得他们可能更像冰和火。差之处，我等了他那么多年，没想到是差个你，怎么来这么晚啊你？陈小时希望自己可以做英雄，然后遇见我之后，觉得自己终于有了发挥空间。我从3岁就有一个梦想，我想当英雄。其实是2个世界的人，但是这样的2个人，在一起生活时间久了，都在潜移默化的被对方改变。你救不了他们，你所看到的只是过去的一个小片段而已。那乔玲她做了一个晚报社，她其实是在维护那一份正义。心底的尊重，也让我们更加坚信新闻传播的意义。是在经历了一些生活中无法经受的事情，也是同样通过陆光和陈小时的陪伴和对他的帮助，让他迈过了心里那道坎儿，让他更勇敢地面对未来可能会出现任何的困难。你给我记住，你是小林最好的朋友。知道了，姐，明天见。无论过去，不问将来，活在当下就好。无论过去，不问将来，我们帮大家做的其实是弥补过去的遗憾，坚定面对未来的勇气。每个人都有遗憾，而且每个人都有无法改变的过去和无法掌控的未来。我再提醒你一次，你是陈潇，不是程小时。小老猫，陈潇，真正困扰我们的，或许并不是那些存在的遗憾，而是我们自己的执念。没事儿，这不才第3天吗？咱沉住气。我们是帮助别人，同时也是帮助自己，平时不都我安慰你吗？解决了自己的一个执念。加油，明天继续。加油！自我和解，更勇敢，更大步地迈向未来。3、2、1，开业大吉！
个我们3个创始人合影留念吧。陆光，开心点儿。笑一笑，合影呢。